来到股海大丈夫现场，为您邀请到的是永诚国际投顾陈建成分析师，建成老师好。你好，听众观众朋友大家好。哇哦，超跑来喽！老师昨天直接开牌游艇股，游艇很飙，速度很猛。那今天其实游艇股还在续飙。好，那除了游艇之外，老师还有马丁，还有超跑。那马丁股呢，今天也是续涨。今天看到了超跑，老师，这超跑到底是谁呢？很迷人。我一看到超跑的时候，我说 ：“Oh my god， 超跑是他！”这个。不够，这马鞭太小只哦，这个拍起来不够力。我请公司帮我准备一只马鞭，是，结果你知道马鞭有短哈，有长的。对，老师希望有那个长的马鞭，因为长的比较像教鞭啊。对啊，结果这是短的，拿起来真的是很不够威哈，要打苍蝇的。老师，不然我们要拔长剑好了，拔长剑夸老鹰，赚老鹰，对不对？等一下再讲大老鹰股哈。先讲今天的风来了。来，我们先来讲这个，记不记得我们前一阵子哈，我们说大风吹什么？对不对？那一天就跟你讲吹上尾头控，对不对？那个是5月份，5月初。那因为我们记得5月的旺季完了之后，隔天就是上尾头控涨停板，所以那是在5月份大风吹。其实光这档上尾哦，我就跟你讲了。好，我跟你讲，我不用像其他人说来买这边卖这边买这边，对不对？但是哈，我们从4月开始，你已经看我节目很久，从4月对不对？对。实战分享会完，我就一直跟你讲它，对，是不是？会员是从实战分享会前开始赚，光这一档你可以来回做几趟，你可以做几趟的。对呀，我跟你讲哦，这个对早上的盘中连线，主持人不太好意思哈。怎么了？因为我昨天就跟他讲，我要讲风电啊。然后今天风就来啦，但是就觉得不够热门嘛。昨天谁会去跟你管风电？倒也是，对不对？没错，没错。所以你就发现说，老师总是节目总是要给你怎么样讲热门股才有人要看，对不对？我昨天我只差不把赖秀出来哦。跟主持人的对话吗？我拿出来就完蛋了。哎呀，不要啦！那拿出来就完蛋了。没有啦，好，我们的主持人很好啦，很棒啊，是，也很认真啊，因为为了博收视率，对不对？他当然都很用心在做准备，对啊，事前功课。我跟你讲，我昨天就跟他讲说，来，我们来讲风电。好，后来还是拿了一些设计，后来感觉上台面上还是要讲一些。大家想要听的，对，大家想智源啊，智毅啊。昨天我们也有帮大家对，因为后来他就问我智源啊，智毅啊，对不对？老师怎么看啊？因为这几档就是热门的嘛，对不对？来，也服务大众了啦，好不好？但是重点是老师可惜没有讲到风电啊。如果你昨天盘中连线，我知道网络上哈，我知道网络上有一些网民哦，你可以从早上9点就一路挂到下午。6、7点哈，一整天都可以挂到网上哈。我也不知道你是做什么工作，还是你真的是钱很多哈，退休在家闲没事干，就从早看到晚，从早看到晚哈。然后最大乐趣在上面酸。对，没关系啊，要来酸尽量酸啊。他是从早酸到晚。我跟你讲，我们从小怎么样，夜市长大。我们口水还给人家吐的还嫌少吗？老师没在怕，对不对？我们从小蹲在路边洗碗，什么口水没给他吐过，我还怕让人吐口水吗？天将降大任于斯人也。对没？就是这样。所以这点酸没什么啦。真的。偏偏老师就喜欢吃什么酸梅啊，越酸我越爱啊，好不好？尽量酸。对，老师喜欢吃这。所以说。我们那天第一次讲完拉涨停，对不对？如果昨天他让我讲风电，那今天很多人对，如果你昨天让我讲风电，好，因为我不是那种热门分析师啊，对，老师做自己，我不是每天都有盘中连线，老师是做自己，对，因为想有盘中连线哦，其实老师时间就会也是要瓜分掉时间，不太自由，卡在那边，所以说坦白，我真的不太爱去上什么，什么有的没的，好，老师不，就是这样，你去你要。其实你才上去5分钟啦，可是你在下面坐1、2个小时，因为录节目不是从头到尾都你在讲嘛，没错，对啊，然后再加上事前的很多的准备资料等等，好，然后还有空去那个飙车去基隆夜市，对不对？听雨声，对不对？吃嗲饼熟，甜不辣的顶边错来，所以我昨天要讲风电，但是老师没讲到，你们这些分析师真的是哦，每天都是
涨什么啊？才说你有什么啊？对不对？真的有够恶心的。来吐一口。我不要啦，我们节目是优质节目，好不好？重点是会员就幸福啦，你不需要去看那些盘中连线，不需要去听那些节目，你就直接跟着建成老师操作，今天风来你都赚得到，有图有真相。是，来欢迎来查证。这是好，如果作假，我头剁下来给你。不用，这实实在在老师的做人的原则，大家都很明白。我一直跟你讲哈，现在一堆投顾老师在学我拿赖出来。好，我已经跟你讲了，赖可不可以作假？可以，绝对可以作假。是，我欢迎来求证。好，我欢迎来求证。我就是跟你讲，我没有的，我不敢随便拿出来讲，因为我怕我头被你剁掉，好吗？这一直以来，我发现老师真的就是很实在，有就是有，而且没有就是没有，而且我都跟你讲，我们没有天天涨停的，对不对？小编要想说天天涨停，我说把我天天给我划掉。但是我们最近真的很顺，真的都是涨停。好，我们先看这一档。我们有清代啦，哎，这个3708，你看哦，上尾头啊，就上尾头啊。赖这边有没有写昨天？嘿，对，对不对？昨天嘛，那所以代表在今天结的这个赛，对啊，这写昨天，那我今天结的，代表这是什么？大前天，6月7号 ，the day before yesterday 哈，来，6月7号了。后来多少？122，五张，我看了哈，5张哈，来，另外一个，对不对？只有一个难以为证嘛，好来，有没有？还问我买几张？我算一算他的钱，好啊，买4张。OK， 好，连张数都直接公开了。多少？122，对不对？同一天嘛，哈。对啊，当然了，一起都是清代，一起的，顶多会差个几秒钟啦，都是清代，或者1-2分钟啦，不会让你差太多了，因为昨天还有再杀下去一次啊。清代都是老师亲自发讯给你哦。来，请你看一下这个，6月7号，看一下哈，6月7号哈，对，买进对不对？买进哈，你看一杯几张？嘿，你看买几张？17张。哇！刚刚不是2张4张吗？这个清代会员，我会费真的给他赚到，因为他很聪明，他利用我上个月优惠的时候进来。哦，内行又赚到优惠，121.5，我跟你讲，他的会费早就赚回来。对啊，你看到没有？121.5，200多万就给他下去了，对不对？对，请你看一下，我们是不是说昨天把新塘出181有没有？获利，你有没有看到？有没有骗你？今天掉下来，有没有骗你？实实在在，昨天就掉了啦。没有，就那一天出的啦，不是昨天啦，前天出了，对不对？昨天就掉下来了嘛，对不对？我昨天是不是跟你讲，我出181？对，有没有看到？有没有看到？来，一杯几张？36张，你有看到不？44万啊，这骗得了人吗？实实在在，有没有看到？所以说会费早就已经赚回来。有没有看到？44万哦，前天他贴出来。对不对？还有别的啦，因为我们还有要出别的。是，来，好，51万，算52万了。你请看一下哦，什么叫总应收付？一定是你买你卖，整个算一算要收，对，实现的获利。对，他要给你1000万，来看到没有？50万，你有看吧？嘿，这边50万，这边我跟你讲哦，今天是我带啦，不然就算你有这么多的资金操作哈，你也不见得赚到这个钱啊。有没有看到？51万哦，你手上有资金的，已经赚到。你手上有资金的，我从5月邀约，我就邀约你到现在了。大资金好。说5月的时候，大家在怕得要死的，没见过大风大浪的人，都在旁边怎么样？手脚发抖。对 ，PP 错。但是5月初是最难做的，我带你那边一档一档带着你操作，有没有？有什么好怕的？所以呢，赢家我就跟你讲，没有见过世面的人才会怎么样？才会屁屁耍嘛，对不对？吓到吃手手嘛，不是吗？但赢家就是懂得人家恐惧的时候，你看到没有？贪婪，你看到没有？这是他自己截给我的，还不是我叫他截给我，他自己截给我，贴在这个我们群组上面的。很开心啊，对不对？也就这种短短的时间，前天买6月7号买。那来，你算一下，我们看看今天的上尾投控。今天最高到132，对，上尾投控，今天到132。你看哦，在这儿，现在还130以上，对不对？对，还130嘛，哈。对，122到132。现在还130嘛，
来，上尾，我不是今天才讲嘛，是不是？讲了快2个月了。我是不是持续的跟你追踪？我说我的股票基本上，你看光这段时间的价差，你就做几趟了。对，我们的大老鹰班从4月实战分享会到下，4月、5月，到现在，你会亏钱吗？4月、5月多少股票对折再对折？对呀，你看到没？趋势成长没？这就是老师今年看好的。我们告诉你，不要随便盘中的消息就随便去做一下什么东西，随便做一下什么茂生农金，随便做一下阿里不达有无？我跟你讲无？有啊，今年的老师看好的产业就在这里嘛，4大成长产业外加一个再生能源风电，就是今年持续看好。121.5，好，17张对不对？是，你算一下。老师好难算。我们就132，对不对？一张就10块，1万块，多少？17万，2天17万，2天17万又进来了，6块。2天17万，亲爱的好朋友，钱是这样赚的，所以会不会做，会不会买，就差别在这里。就告诉你上尾投控，其实大家都知道老师的上尾投控啊，但是你会不会买，你敢不敢赚？差就差在这里。恭喜清代会员，恭喜好朋友。6月上礼拜一开始，端午节还有6月1号、2号，我们先赚爱普，先赚系统店，对不对？在6月一开始，我们先赚了，还有包括金星科。5月的我还要再拿出来给你看吗？5月我们从旺系、上尾投控、绿界、立志、裕创，然后 M31，还有这些都是赚到的。微风电来，这5月的5月份这几档，对不对？我是不是一档一档列出来获利的价差？对不对？5月给你看嘛，一档档获利价差嘛，对不对？超过200块。昨天算一算就已经破100了。昨天140了，我记得我们昨天累加到140了。今天再继续累加上去的话，好朋友你会发现跟对老师，你就是持续获利，不断往上攀升。昨天可以看这一张，对不对？对。对不对？对，我昨天是不是把游艇股公开了？有，祥硕有没有？有，祥硕一张5万嘛，50块嘛。好，今天祥硕还在继续往上这就是老师的选股。来，上尾，又再多添一档哦。你也不知道我走了没啦，反正我就先给你10块记上了嘛。好，对不对？再多添一档了。才6月刚开始哦，今天才6月9号，所以140、150了吧？已经过150了，对不对？对。我们看一下今天的祥硕，今天再来挑战1460，昨天1455，今天1460，啊，连了2天没过哦。你猜我走了没？你看，投信昨天再买126张，这2天都投信来帮忙买的了。对。有没有看到没有？要跟他比爱心吗？对不对？还是比啊？干嘛不比？比爱心，很好，很好，很好。所以你要当大老鹰啊！你要做大老鹰啊！我一直跟你讲，你要让投信来帮你抬啊。对呀。不是你去帮投信抬。是啊。为什么？我要告诉你。现在的投信已经不是去年的投信了。什么意思啊？现在的投信不是以前的投信是画最跟当，对不对？早期有没有现在的投信就觉得袅袅的，就是不是每一档它一买就一路拉上去嘛？对，你看那个臻鼎 KY 每天几千张那边敲都敲不上去啊，来啊！我也很希望他帮我继续拉，但是你看叫串的在就感觉它的力道几千张这边拉，但是你看弱的120就一直站不上，所以现在的投信的实力哦，已经怎么样？不如早期。为什么呢？因为资金在退潮了。好，所以你不要再那么迷信投信了。好，要就怎么样？不是投信你再买了你再去买，你知道吗？而是你要像我这样买在投信之前，然后投信来帮我怎么样抬轿嘛。所以大老鹰就是这样做的嘛。你如果去帮投信抬轿，那你就变麻雀了嘛。投信是麻雀之首，对不对？你去追着那个他们，就变成麻雀之尾。那谁才是这股海中，对不对？真正的大老鹰，对不对？真正的鹰王呢？那你就让人家来抬轿你的，那才能做大老鹰嘛，对不对？是。那你看，差别就在这里啊。你直接看一档股票的动作，什么时候买进？老师在4月份就开始操作上尾投控了。好，请你看一下来，
新唐很多人到你把那个什么详硕再加进来，50块啊，到快160了吧？对啊，快160嘛。对，对不对？因为昨天140多嘛，再加10块就已经快160，没错。其实今天有一档也。对呀，好，老师，我好想跟你直接凹一下开盘。好来，一个嘛，我们一档一档慢慢把甘蔗放后面了，对不对？倒吃嘛，对，来，越吃越甜。这边有在6月6号，我跟你讲了这一档再生黑马股，对，应该可以猜得出。今天上尾涨的就是对，上尾投控涨就风电嘛，所以我才跟你讲大风吹嘛。对。风来了，对，我为什么讲什么时候不用大风吹？为什么我要上我要风电嘛？就风啊！4月实战分享会，我就跟你讲，今年四大成长产业升级版外带什么再生能源，风电。但是再生能源呢，如果你还是纠结元晶、太阳能，还有就是原本的那些太阳能，对不对？茂迪啊等等。好，那你有去听4月实战分享会的人，好。你都知道这档上尾投，你都知道上尾投控，但这档不是哈。哎，你都知道你都知道再生能源，我给你点名了几档，对不对？国家队有没有？有。好，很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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好。来，这一档我说我让你套，是不是？这一档我说我让你套，但是呢，光这两天一下就快20%的飙上来了，对不对？到今天的高点刚好20%。哇哦！好，到今天高点正好20%。6月6号这一档在飙的时候涨7点多%，我在节目中拿出来讲。有，还特别麻烦你6月6号股海大丈夫影片去重看，对不对？请你重看一下。我说我的节目每天都很精彩，对不对？连寿险保单，连产险怎么亏的，都分析给你，我都给你分析给你听了哈，很准哈。对，来6月6号，对不对？那时候的 K 线图在这边，是刚刚要站上季线，有没有？有。这一段时间4、5月整个股价，特别5月，因为我们这张股票是4月叫的，因为是4月的实战分享会里面的股票，4月中以后叫的。好，所以你来你都知道这样。那从4月底5月初，腥风血雨、凄风苦雨，对不对？对。来，上来了，是，对不对？股价终究5月初这一段给你跌下来，对，经过了半个月整理之后，慢慢就上来了，是，有没有？就上来了，因为越来越接近夏天啦。好，来啊，你看到了哦，回来了，对不对？对，站回月均了，对不对？良不疑，心坚定，等风起，看天明。站回季均了，好来，今天同样这一档，是，再一个开高，是，有没有？有，我们看到，我们看到有，来 K 线再回来给你看一下，是它是不是再升了？这个是6月6号，对，有没有？有，7号、8号、今天9号再上去了，对，它是不是慢慢朝着右上角迈进了？来，嘿嘿，我跟你讲啦，嘿，我无叫你买哈，嘿，你莫黑白买。对，老师续报吗？麻烦你可以耐心一下，等我的指令可以吗？对不对？没叫你卖，这么线型这么漂亮，对不对？对啊，又是风电国家队的，是不是？而且夏天就要到了，你要记得哈。我跟你讲，这几天雨下完你就知道了。对，那个日头一出来，对啊，一流灾。搞不好下礼拜就跳电了。老师买了，糟糕，买了。到时候被那个上面的高层看到了，不得了啊！没有啦，只是说接下来的用电量会开始大增了，进入盛夏了啊！亲爱的好朋友，我随口说的，我又开始捏冷汗了。下礼拜跳电，不干我的事啊，不干我的事啊！纯属巧合，纯属意外，绝对不是我们说啊，好害怕。好，今天上尾投控已经表态了，大家都看到这一档再生黑马股，其实它也默默的一直往上，你还不知道它是谁，对不对？我记得哈，我说实在，我觉得台湾这几年哦，真的是天佑台湾。因为你看哦，川普中美贸易战那时候，结果川普兴起中美贸易战，是我们台湾怎么样？台湾就开始渔翁得利，我们受惠呀，我们就受惠，对不对？对。然后一路这样子。虽然经过了新冠肺炎之前，对，新冠肺炎之前那一年是缺水缺到爆，哦，对不对？
都已经台积电那时候缺水还要载水，对不对？那时候什么友达、台积电都缺水，还要发动水车。台积电是因为用翡翠水库的水支援它，对不对？护国神山美是。好，然后疫情，你看我们这样关关难过，关关过，对不对？19年、20年、21到现在2022年，台湾最大的危机是什么？你知道吗？不就疫情吗？不是。好，那2022今年最大的缺点，现在大家还没有开始感受到，因为3月份它只跳一次，大家只是因为想说松鼠麻雀看惹的祸。疫情中一中那就算了啦。对，这种大热天没冷气吹，哇，真是要命啊！要命，然后对大企业来说，那更是要命。对啊，对啊，所以缺电会是很大的问题。对啊，天气热，疫情我们家从3、4月就开始冷气没有停的。对啊，对啊，2台3台这样开的。所以我没叫你卖，你不要随便卖。你忘了当初我叫你买这一档的时候，我叫你说什么呀？它有可能是下一档金拓科。我一直跟你讲，你说你不要看那几块钱，包括我现在带你做高价股也是，一张高价股一张可能随便就是1-2万块的振幅，对不对？我说有10万让你赚，你不要去那1-2万锵。我说真的，因为它是一张几百块的股票，不是几十块的股票，那1-2万的振幅很正常，很正常。懂。但是如果你会害怕，你就要有老师的指令，你就跟着老师的指令做就对。20块，我要20%，对不对？一样嘛。这段时间大盘还这边上上下下的，你有没有看到它？再创波段新高。对呀。即将挑战怎么样？前高。对，在这边。会员，你们都知道我讲哪一档？你们都知道我讲哪一档，对不对？有参加实战分享会也都知道哈。麻烦你，再报一段时间，好吗？继续赚。来，报到什么时候？赚到老师告诉你。报到下一次跳电。老师买了，不要再说了。他不是台湾人就喜欢题材股吗？是。跳电它就很飙了，它就会有题材出现，对不对？就跟你要买泰博、瑞基、快筛，再等下一次疫情再出来啦，很难的，因为这全球已经大家都免疫了哈。对，慢慢的。对啊，我想快筛股大概就这种就是一辈赚一次。一生赚一次的啦。好啦，就这样了，时机财嘛，时机财。我跟你讲，你要什么？你要赚时机财，你就要做停损。我也跟你讲过，你要跟我做3-5年都一直有机会的股票，那我就告诉你，趋势成长没有停损的问题。对，只有往下闭着眼睛买。你知道吗？因为未来会创新高。你没钱，下面薪水每个月领了，再给他加码下去。你没有急用钱的话，我就是这样操作。我过去20-30年来，我就是这样操作的啊。老师累积财富的方法都教你了，好，就是这样子累积财富的。为什么要停损呢？好股票看好3-5年的成长股，它只要行情回来，绝对就是创新高。资金一定会往这类型的个股去靠拢。当然，所以下来不是停损，下来就怎么样？闭着眼睛再接。为什么？好股票，好股票更便宜，给你买，本益比更低呀。对。干嘛不要？大老板的心态就是这样做的。如果他知道自己家公司，对不对？后面生意会更好，拉回的时候你不要，我拼命买。他干脆怎么样？股票再拿去质押，再加码，这样才能大富大贵。你懂不懂？钱是这样累积上来，所以老师你借我一点点时间哈。那是上一次的实战分享会分享的风电题材，然后甚至标的都分享给大家。那这一次的实战分享会呢，老师又准备了新的题材，而且还有新的标的，所以还没报名的朋友赶快来点图加入我们的 Light 群组，点图报名6月18、19的实战分享会。18号高雄在高雄，对，19号在新竹，是赶快来报名哦。你看我们家小孩会考成绩都快要公布了，照理说公布完，我们应该带他去大吃大喝，对啊，去跳岛，对不对？可是我假日把时间留给谁？留给所有的投资朋友，对不对？我下礼拜那么好的一个黄金时间，我留给谁？留给你们。你看老师的诚意，而且你要知道，现在这个时机，在疫情这样的一个状态下，老师还是愿意下去投资，好朋友好好的珍惜。这一次老师准备了很多的新题材要和您分享哦。来，超跑来了，轰隆隆隆隆隆隆，冲冲冲冲！来这一档保时捷股哈，来冲啊！抱去哈！对啊，哇，看了就很迷人，多少人想要坐在这台车上？我跟你说，你先赚了这档，你就可以买一台超跑了。老师这样会不会讲太快了？讲太快了，对啊，要看资金部位大小。
不然到时候没有人家拿球棒来找你怎么办？对，如果只买一张的话，可能超跑的模型车先买一台。这一台是我3台车里面开的最少的。为什么？这个跑山很赞呢。不知道，这翻牌的时候有时候想好，就翻到别支去了。翻牌子总是翻到马丁，一不小心又翻到马丁。这一档没有，但是它很好开。比马丁好开吧？它比马丁好开，真的，真的。有钱的不要浪费钱去买马丁，我说真的。老师今天就很棒了啦，好不好？你要做007过瘾就好了。好，来。超跑，糟糕！老师现在已经不差那个不差马丁的老板来找我来。今天他的表现，今天上去对不对？这个是盘中做的啦。是，对。但是哪知我们在录影的时候啊，嘿，一个不小心哇！哇靠，亮灯！哇，红灯就来了，你知道吗？所以它速度很快。大老鹰班你都知道是哪一档，对不对？恭喜大家！一样不要随便走叫你走你再走你等老师指令。暑假快到了这提示1，提示1。我们跟你讲，6月的行情会很热，对，没错，对不对？我们讲很热，6月艳阳天。我说很热会怎么样？很热就会跳电。所以你看上尾今天就涨了，对不对？对，那6月还有什么？上尾就涨了，所以我们这一档也涨了，对，对不对？上尾黑马股好都涨了，还有6月很热，还有个题材，就是超跑的这个题材。来，这一档还来得及今天才第一根现在才6月初啦，现在才6月初。我跟你讲股票涨停你要看它是在高档涨停还是在低档涨停，好吧？一样嘛。老师在。你是去追高档涨停那真的很抱歉的。马上立马中枪，对好痛。所以就是说嘛，只能讲嘛，跟着蜜蜂找花朵嘛。对，另外一句话我就不能讲了，对，好不好？会得罪人。重点就是你有没有跟上对的分析师，跟上对的老师，好不好？差别就在这里，买点决定你的获利。老师买的漂亮。为什么这一档要配这台车？因为身轻如燕。加速很快，对不对？对，反应很灵敏。对啊，所以我说那种轰隆隆隆隆隆，冲冲冲冲。这台车不会轰隆隆啊。它不会吗？保时捷也不会轰隆隆啊。跑车不是都会有听那个引擎声浪吗？我们3台里面就它最安静真的。所以我还蛮喜欢它的，但是却很少开它。人家超跑就要听引擎音浪而且你要低调的时候就开这个高调的时候才去开马丁或者玛莎拉蒂了解。对啊，那个马丁一发动，这个跟战车一样，轰隆隆一样，就是听引擎发动，很吵的，吵死了。来，那是一种爽感。好，马丁今天也在往上走，也在往上对，这档超模的，真的跟这台车的个性一样。我觉得老师的选股每一档都在往上走啊，真的会员很幸福啊。好，所以呢，新的大老鹰等你来。好，新的超跑，新的大老鹰，想知道直接在我们的 Light 群组对话框大老鹰+1，你想要超跑股，恭喜会员清代了，今天再赚上尾投控，有对不对？大老鹰超跑股恭喜你还没跟上了，我们等你来。好，没问题。所以呢，想跟上我们的超跑大老鹰，直接 Light 扫一下，在对话框留言。来，你现在来入会的长天期的，我只收到明年4月。我再讲一次你要来讲会期的，会期我暂时只收到明年4月，未满1年。所以来的时候麻烦你，我们的展业，我们的助理服务人员会跟你讲，那顶多就到明年4月。我认为到明年4月都还有行情，你都可以跟着老师，所以你赶快来，好好的赚。OK， 你看从过去这几个月在犹豫的人，你就一档一档跟我擦肩而过。这个上半年，然后呢，你犹豫就算了，假设你转错台，或者是跟了别人的，亏掉了，那就不知道多少只了，好不好？好。所以，如果你4月错过了，对不对？4月我们带你做风电做一趟，对不对？5月的高价股，对不对？一档一档涨停，是不是？今天又一档涨停了。好，6月集团做账，全新的开始。还有我说6月的行情，其实很多股票还是会跟天气一样热。这2天梅雨下一下，让你冷却一下，接下来那就是为怎么样？为接下来的艳阳高照、火热的股市。怎么样？准备了，准备你要趁
拉回来买。你们每次都拉回都不敢买，拉回就是买点，对不对？拉回不买，你今天眼睁睁就看它变涨停，是，对不对？别人还在高档等解套，我们怎么样？已经开始在赚涨停了。下面低阶已经开始怎么样？一档一档赚了。对，老师很低调。我们最近涨停赚得很过瘾，但老师说不可以讲天天涨停，不可以讲天天涨停。我们低调，低调再低调，好绩效大家都看得到。对，实实在在。详述还没写进去。对，刚那一档保时捷股也没写进去。这两个加起来，对，这两个加起来就快破200了。真的。你想不想要？现在才6月10号还不到哦，对不对？今天才6月9号，你都还来得及。亲爱的好朋友，下方3个 QR code 先扫起来。最重要的是，我们6月18、19的实战分享会还没完成报名朋友，在 LINE 的群组直接点图来报名，填写表单直接免费的做报名。好朋友，赶快把握时间了。另外，如果你想先赚先赢，赶快先来。记得股海大丈夫我们的 YouTube 频道先做订阅，每天精彩的节目，除了我们现在这个时间之外，后面还有更多精彩的内容，一样要观看。然后 Light 群组也要记得加好。再次感谢永诚国际投顾陈建成分析师和好朋友做的分享，感谢建成老师，谢谢甜心，谢谢各位，让我股海大丈夫陈建成带你富贵稳中求。欢迎加入永诚国际投顾陈建成分析师股海淘金的行列。本公司与所推荐分析之个别有价证券无不当之财务利益关系。本节目资料仅供参考，投资人应独立判断、审慎评估并自负投资风险。